明星同唱一首歌，谁才是最尴尬的那个？王一博演唱干杯简直太难了。我说烟雾悬出，代表静止那个画面，浮现的那滴眼泪，那片蓝天，那脸毕业，那一张边哭边笑还要拥抱是你的脸，想起来可爱可怜，可歌可泣，可是多怀念。杨千玺版本一开口让人沦陷。杨宇现场全开麦的喜欢你甜度爆表。你的脸慢慢贴近，明天也慢慢的慢慢清醒，我喜欢你我的心，牵住我每根手指感应。是林娜依高版的惊艳全场，唱的慢慢让人头皮发麻。慢慢慢慢没有感觉，你哭够了。慢慢慢慢我被忽略，你何人看我憔悴。你很烦啊。没有一点点一点点一点点安慰。胡彦斌开口直接让人忘记原唱。慢慢没有感觉，慢慢慢慢我被忽略，你何人看我憔悴。夫妇改编的海底差点把人送走。